首季主讲人朱绍良，第十八讲宋徽宗明明可以依靠才华，他却偏偏跑去当皇帝。那如果说皇帝是一种职业的话，这个宋徽宗赵佶就是一个入错行的人。其实呢，这个人呢是才华横溢，恰恰呢错生在帝王之家。宋徽宗本人呢，他是第九个王子，在当皇帝之前是端王。由于他的哥哥过世之后，哥哥没有子嗣，那当时的太后，向太后就挑中了他，让他去当皇帝。但是呢，那个时候有一个大臣，也就是当时当朝宰相，叫张敦，就提出来，端王轻佻，就他不堪当皇帝，这个人很轻佻，不适合去做皇帝，不能去治理国家。但是由于向太后的坚持，所以呢，宋徽宗就当了皇帝。最后当皇帝的时候，他也对这个张敦进行打击报复，以至于把他一直发配到雷州，也就是今天我们的湛江地区。皇位从天上掉馅饼砸到他头上，由他来继承这个皇帝。元代有一个史学家叫脱脱，他在撰写《宋史》的时候就说：“自古以来，皇帝玩物丧志，纵欲败度。”那么这里边呢，宋徽宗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。虽然宋徽宗在政治上是一塌糊涂，但是掩盖不了他是一个艺术家的这么一个光芒。在《石渠宝笈》著录当中，宋徽宗的作品一共有44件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说一下宋徽宗的御笔作品。首先，先介绍一下宋徽宗这个人。宋徽宗的贡献呢，还包括什么呢？将绘画纳入科举考试。他在少年时代，宋徽宗就是一个爱好诗词歌赋的人，像他最喜欢的就是蹴鞠、玩鸟、赏识。宋徽宗喜欢禽鸟，在他的绘画作品当中，很多禽鸟的绘画，像《五色鹦鹉图》《写生珍禽图》《四禽图》以及《柳鸦鸬鹋图》，很多这种作品。宋徽宗在书法绘画方面，他也表现了非凡的天赋。他结交的这些人，也就是我们今天讲的朋友圈，他的这个朋友圈是很关键。像里边有米芾、赵令让、蔡京这些书画大家。那宋代呢，是我们中国文化的一个重要的时期，也是书画发展的一个黄金时期。这个时候的皇家画院在推动绘画方面起了关键的作用。在中国绘画史上，有2个画院是很重要，一个是南唐的画院，也就是南唐后主李煜，另外一个就是宋徽宗的北宋宣和画院。这2个画院是非常重要，出现了很多大家。但当时画院，它有一个招生考试制度，它的绘画呢就被列为科举之类。像我们刚才提到的重要的画家，像李唐、苏翰臣、王希孟，都是出自于这个画院。他考试呢，每年都是以诗词为题目。宋徽宗很有意思，是一个文人皇帝嘛，刺激了许多有创意的这些佳话，也为后人津津乐道。比如说，宋徽宗出题“竹索桥边卖酒家”，那他这个考生很多考生呢，就画很多小桥啊，画很多竹林流水的。但是这个画家呢，他不是这么画。这个画家是谁呢？就是南宋的四家之首李唐，他只是画了一泓小溪，这小桥横卧，然后郁郁葱葱的树林，在林中有这个酒的这个招牌。也就是幌子，让人就看到符合这个"索"的意思。这个呢，就是李唐的重要作品《长夏江次图》。在这《长夏江次图》后边呢，有徽宗皇帝的儿子高宗皇帝的书法题字。李唐可比李思训，李思训是唐代的大画家，也是被明代董其昌称为北宋之祖。李唐可比李思训。这可不得了，对他评价是非常高的。宋徽宗的这些个绘画观念和他的这个出题，
也刺激了，大大的刺激了北宋画院的画家的创作意识，从而呢，也就使中国画的意境促成了一个大的发展。因此呢，我们可以称这些呢，都是宋徽宗对中国美术史的一个重大贡献。另外呢，我们介绍呢，就是宋徽宗的书法。宋徽宗的书法呢是瘦金体，瘦金体书法是独步天下的。宋徽宗也是开创了中国文人绘画的一个先河，就是出现了在一幅画作上出现了诗书画印。在我们这个之前很长时间，作品书画的作品都不落款，那宋徽宗落款还要前印，这是很难得。这样还不够，他还将他的诗书法全都写上去。那么在他之后150年的南宋时期也没有诗书画印，到了赵孟頫时期才开始真正的诗书画印。宋徽宗的书法开始是学黄庭坚，后来又学褚遂良，对他影响最大的是薛稷和薛曜兄弟，博采众家之长，最后创造出别具一格的瘦金体书法，也可以说是书法史上的一个独创。这个瘦金体呢，带有的是什么呢？鹤韵，就是仙鹤的鹤韵，也称之为鹤体。我们来看它的农方诗，台北故宫的农方诗，这个点画结构、章法都符合它的这个对宋徽宗书法的一个诠释。我们来看分析一下它的点画，像它的这个捺笔。像匕首一样，像它的竖笔收笔的时候到这里下按形成一个节点，像它的撇笔像刀锋一样，像一把战刀的刀锋一样，像它的这个竖钩，大家看向外撇，这个竖钩外撇学习的是谁呢？是当时他的好友米芾。米芾的书法都是这样，竖笔竖钩基本上都是这样外撇提钩。宋徽宗传世的一些个作品呢，基本上来讲呢都是以瘦金体为主，那很少呢出现草书。他也有呢，就是宋徽宗的草书千字文，现在在辽宁博物馆，但是大部分都是他的瘦金体书法，像他的瘦金体的千字文是在上海博物馆，还有《玉界风霜二诗帖》，还有夏日诗，欧阳询的这张翰诗帖的跋文，那都是瘦金体形式出现的。现代美术的字体模仿宋徽宗瘦金体的神韵，我们呢也出现了一种字体，就称之为仿宋体。这个仿宋体呢，实际上呢并没有宋徽宗的这个金和骨的味道，只是说在形似上达到了仿宋。除了著名的瘦金体书法，藏于上海博物馆的楷书千字文之外，另一幅同时著录于《石渠宝笈》初编卷29里边的辽宁博物馆所藏的草书千字文，与之相映生辉。我们来看宋徽宗的绘画作品呢，现在存世有19幅作品。其中内地的博物馆有9件，另外有10件作品呢是在海外，以海外的博物馆呢或公司机构里边收藏。那么我们今天介绍的呢，宋徽宗的写生真经图，这个作品是著录在《石渠宝笈》初编卷22，上海的龙美术馆把它收藏。那最早呢，这幅作品呢是在靖康之变之后400年当中呢，这个画卷就辗转流散在民间，到了清初的时候，写生真经图呢就被清初大收藏家梁清标收藏。梁清标的收藏非常重要，可以说他的收藏呢几乎没有什么赝品。之后这个作品就跑到了清初的一个大收藏家安琪手上，他的收藏呢被编入了一部书叫《墨园会观》，这部书里边收录了写生真经图。我们近代的收藏书画收藏鉴定大家张衡、徐邦达两位老先生都说过，墨园会观所藏
几无赝品。那也就是说，安琪的收藏基本上没有赝品，都是真迹。写生征金图呢，最后又被这清内府收藏。到了民国时期，这个写生征金图又从内府流散出来。这个呢，到底是被太监偷出来的呢，还是被溥仪赐出来的，现在还是个谜。在1930年代，这时候呢，这个作品就被日本的一个军需供应商叫藤井善助，他得到了这个作品。此后这个作品就到了日本，就被日本藤井善助创立的有灵馆收藏。为什么他叫有灵馆？藤井善助这个人非常了解中国文化，他这个名字就叫德不孤必有邻，取自《论语》。在2002年的时候，国内的一家拍卖公司就征集到这个拍品，放到当年的春拍上。当时写生征金图呢是700万元起拍，经过很多轮的竞价，最后被比利时的男爵尤伦斯以2530万成交价买下来了。这个价格也创了当时的拍卖记录。非常有幸，当时我也参加了竞标，但是呢，我的价格和人家差太远，我不到1000万就退出了，但是人家呢，坚持到2300万，落锤价加手续费2530万。那在7年之后的2009年，写生征金图又再次出现在北京一家拍卖公司上，而且被放在夜场的最后一件，也就是压轴作品。这个作品当时定价是3800万，但是经过40分钟的竞价，这两个竞标者非常有意思，1万1万的价，加了40多分钟，最后被这个龙美术馆的刘玉谦先生以5510万竞得成功，加佣金6171万。这个作品呢，在7年的时间里边，2次创造世界纪录。这个作品呢，也遭到市场上很多人的质疑，有些人认为是宋徽宗亲笔，有些人认为是代笔，争论不休。到底是徽宗亲笔啊，还是代笔呢？我们来分析一下。在2002年，写生征金图回到祖国怀抱，到了北京的时候，拍卖公司就立刻邀请当时古代书画鉴定泰斗启功先生、徐邦达先生和傅锡年先生进行鉴定。这三位老先生都在他们的著作当中提到过写生征金图，他们认为这写生征金图是徽宗亲笔。那么我们介绍一下徐邦达先生，在1979年故宫博物院院刊发表《宋徽宗召集亲笔画与代笔画考》。在这里边呢，徐先生对写生征金图这绘画风格上论证为徽宗亲笔，甚至徐先生还很有意思，他说：“我认为这是宋徽宗早年没有做皇帝之前的亲笔画，画得比较正，笔法比较嫩。”他19岁当皇帝，很可能是他17、18岁画的，这就是徐先生对他的一个评价。那么我们来看宋徽宗写生征金图，他纵27.5，这个尺寸刚好符合北宋时期的造纸的一个工艺的范畴。北宋的造纸呢，到了徽宗时期，它的高度也就是纵可以达到45，那它的阔也就是横达到了521厘米，也就是5米2。这个纸是很典型的宣和用纸，宣和内府用纸，而且是宫廷，属于北宋的楮皮纸。造纸工艺到了北宋时候达到了极高的程度。这个纸张呢，大部分都是用楮皮、楮树的这个皮来做的，而且上面的墨又符合当时北宋的这种松烟墨，而且宋徽宗在上面画的这一撇一捺都接近他瘦金体的这个笔画，也就是我们说他的
撇笔如刀，捺笔如匕首，符合他这个。我们看这里，他的撇笔的地方像刀。宋徽宗的竹叶绘画有他的一个个性一面，就是他的托笔出锋。在中国绘画史上，托笔出锋的还有一个就是苏轼的表哥叫文同。文同画的墨竹图，墨竹图就是每一笔都托笔出锋。乾隆皇帝给他每一段的题，像他的《幸愿春生》啊、《熏风鸟语》啊等等，一共题了12段。上面呢也有乾隆皇帝的玉石和他的收藏印。乾隆皇帝呢对这个作品呢也是给予很高的评价，否则他不会每一段都给他题玉石。那么我们现在来找茬吧，挑一挑宋徽宗的御笔和代笔到底有什么区别。宋徽宗的这些作品有亲笔和代笔的一个区别和比较。看这个五色鹦鹉图，五色鹦鹉图是一种高度写实的，而且上面这个卷素材料可以说是一流的，非常上乘。在墨的底子上用的是石绿，树干它的勾线都很结实，它是一幅北宋极为难得的工笔重材绘画。那是不是宋徽宗呢？我们相信宋徽宗的绘画能力还达不到这程度。池塘晚秋图也是用写意的笔法来写画写实的这个作品，宋徽宗呢基本上具备这个能力和特点。其他的他的一些个精细的作品呢，基本上可以断定不是宋徽宗赵佶的亲笔。所以张衡和徐邦达先生强调，凡是细笔一路是符合院画家代笔，凡是制着粗笔一路皆为徽宗亲笔。那也就是界定宋徽宗亲笔画和代笔画的一个界限。讲完宋徽宗的这个御笔作品，接下来呢我们还要介绍几位重要的传奇画家。第一位要出场的便是元代赵孟頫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